你要讲给喜凯听。杖直接变形。我会松手，你要这里，它是骨架已经这个，就这里这已经断了，断了。有的地方断掉，有的地方骨折，嗯，然后有地方已经弯掉了，这都坏了，整个都坏了。烂掉了。这个可以用残骸2个字形容。啊，哦，完蛋了。可以换客厅帐了。你看这里。刚好今天是第50路可以换的。对，可以换了，可以换一个。不要用客厅帐了。